大水流入连锁成衣卖场里，眼看着地上衣服全泡水，员工赶紧推到高处。小港区的成衣卖场24号一早淹水，同一时间台南昆山店也淹了，但卖场董事长接到消息，人竟往高雄进食堂去。好大雨是，包括高雄、包括台南、包括嘉义，我们是这个儿媳里面的接受很多的一个灾情的一个回报，第一个时间就到进食堂来。 因为有怕有灾情回来，然后还没有成立嘛，怕有一些突发状况。原来慈济志工潘基利身为高雄净思堂防灾中心召集人，防灾中心都还没成立就得提前进驻。当时淹水汛袭涌入，他忙着调度资源，自家卖场受灾无法赶去，还好主管立刻调派员工抢救。 湿掉的衣服往屋顶梁柱上挂，挂满了再出动衣架。但紧急时刻，董事长不在，忙翻天的员工怎么想？可以去协助一些可能比我们还要严重的受灾户，嘿，让他们尽快可以去恢复，而我们就自己来就可以。等产中国，其实我们就是你的力所及的，就要尽力做，尽力做。哪怕我们在这边，我们也是要尽力做好每一个事情。 原来员工很多都是慈济的会员，很了解潘基利，总把置业放第一。我非常感恩呐、啊，有灾情发生的时候，哦，他们都能够独当一面、啊、负责的员工是老板的支柱，让潘基利能关注灾情，不挂心失业。大爱新闻陈怡真、陈立伟、林道明高雄报道。